Hello，大家好，这里是橘英文，我是君君。2024的轰打烟花秀大家看了吗？看了几场呢？我呢是3场都看了，而且是在3个不同的地方看的，分别是 Bura Bridge、English Bay Beach 的看台和 English Bay Beach 南面一点的一块草坪。3场烟花秀呢，我都完整的记录了全过程。那本期视频我会把一些精彩的部分做成一个合集，稍后放出来。视频的最后呢，也会对本次的观赏体验做一个总结。那接下来，先让我们一起欣赏一下绚丽夺目的烟花吧。City Walk 暴走2公里，现在马上就要到那叫什么 Bura Bridge 了。你还好吗 ，Roy？ 我已经出汗了，连布勒桥上都是人，更不要提 English Bay 了。烟花大概就在那个位置，马上就要开始了。
边就是以前我们做手机旁的那个户外看到。应该也看了，但是中间隔着一座桥，就你拍的时候会拍到桥。就这个地方。Road Station 出来之后就有 shuttle bus 可以到 Fireworks。我本来以为那个车是直接开到那个 English Bay Beach 的，但是不是的，那公交车是停在地图上的这个位置，然后下车之后你还得走步行大概1公里才能到 English Bay Beach。我现在跟着大部队在走。我现在呢已经找到我的位置了，然后你看后面的沙滩上全是人，然后这边就是那个烟花船，晚上10点的时候这个船上会放烟花。There he is. You can see it, the Red Bull Extra 300 at Pete McLeod. Up into the sky he goes. That air show smoke trailing behind him. Watch as he just tumbles the airplane around right on the wingtip. Holds it right there. You can see that Red Bull logo on the bottom. And of course, the Bulls on the top. Again, rolling around, rolling, diving down, getting ladder speed. Over back on that stick. The G-force is pushing him down into that seat. And there's a wave with this performance. He hopes that you've been inspired to pursue life with the same fierce passion as he has. And he hopes you've been encouraged to pursue excellence in all your endeavors.
今天是烟花秀的最后一场，然后又是星期六，所以是人满为患，这边到处都是人。然后我在 English Bay Beach 下面一点找到一个地方，然后这边也都是人。我好不容易找了一个位子，找了一个空地，放了一把折叠椅。我今天带了一把折叠椅过来，好不容易坐下来了，走的也挺累的。从地铁站出来走了2.2公里才到这里。然后现在我们可以看到海面上游艇大队和桨板大队也已经陆续就位了，感觉今天这场比周三的场人多太多了。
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做一个总结。3个不同的观赏地点呢，各有利弊。第一个是 Bura Bridge， 优点就是免费，对吧？而且还能比较清晰的看到烟花秀。缺点呢，就是你只能看到烟花，听不到背景音乐。那其实烟花秀它的每一次烟花的绽放和背景音乐的节奏是互相配合的，所以说如果完全听不到音乐的话，个人觉得还是差了那么点意思。第二个地点 English Bay Beach 的看台，这个优点呢就相对来说比较明显了。第一，它离舞台更近，烟花绽放带给你的震撼感就更强，再加上背景音乐的配合，就代入感非常的强烈，属于视觉和听觉双重的冲击。第二点，看台所在的地方周围是用围栏圈起来的，因为需要检票才能入场。那在围栏圈起来的范围之内呢，有很多移动式的厕所，所以观众是不需要再去外面找公共厕所的，在这个围栏范围内就可以解决。第三点，在围栏圈起来的那块地方的门口有一排的餐车，提供了多样化的饮食选择，这点还是比较好的。那劣势呢也是有的，我买的是67块钱的看台票，它的那个凳子是一长条的木质的凳子，比较硬，所以说如果长时间的坐在那里，对我们的腰背还有臀部会造成不小的压力。如果下次我还去那里观看的话，我会选择带一块软垫垫在屁股下面，我觉得会稍微缓解一下。第三个地点 English Bay 周围的草坪，优势也很明显，首先是免费的，其次它也可以清晰的看到无人机秀和烟花秀，也可以清楚的听到背景音乐，代入感还是不错的。那劣势呢也是有的，就是人流量比较大，而且有相当一部分的人因为没有地方坐了，只能站着，那在我们的镜头里就不可避免的拍到很多人影，这也是没有办法的。那我又不好意思站起来，因为一旦我站起来就影响到我后面很多坐着的人，他们就什么都看不到了。那我就只能把手机角度稍微调高一点，尽量避免拍到太多的人群。那这样子呢，基本上只能拍到放在高空中的烟花，放在低处的烟花就几乎拍不到了。我觉得一定程度上还是挺影响观感体验的。那说到这里，一定会有小伙伴想问，一样带着一把折叠椅了，为什么不去那个 English Bay Beach 的沙滩上找一块地方坐在那儿观赏呢？那不是更好吗？因为毕竟离舞台更近嘛。对于这点，我想说，本来我最后一场英国队表演的时候，我的确是这么打算的，但是我周三在看台上看到前面的沙滩人来人往，那个沙子很轻，人一走过去就被带到了空中，所以呢，那天在空气中肉眼可见有很多飞起来的沙尘。那周三都这样了，可以想象周六肯定情况只会更加严重，所以考虑再三，我放弃了那片沙滩，转战旁边的草坪。我觉得可能对呼吸道会比较的友好吧。好了，那以上是基于我自己的观感体验所做出的一系列的优势劣势的总结，欢迎各位小伙伴前来补充。如果喜欢我们视频的话呢，麻烦各位点赞、订阅、加转发，谢谢。好了，本期视频就拍到这里了，拜拜。